2027年，中共真的会武力攻台吗？上周，美国国防部长在香格里拉峰会的警告，能不能吓住中共？作为普通人，应该为2027年做什么样的准备？大家好，我是大卫，美西时间2025年6月2号。今天呢，咱们聊一个专题，欢迎来到大卫观点频道。最近我发现海外的互联网上有一个论调说台湾稳了，因为这次美国国防部长已经明确提出会武力保护台湾。实际上，我认为恰恰相反，美国国防部长的表态恰恰是一种示弱，这个可能变相的鼓励中共进一步坚定2027年攻台的信心。接下来呢，我给你详细分析一下。咱们还是把时间轴拉到上周六，国防部长说的是什么？为什么有的人掐头去尾的愣认为美国已经决定武力保护台湾了？首先说呢，华尔街日报提出，这是国防部长第一次明确提出，如果你打台湾，我就武力介入，而且我要战胜你。你把前面的事儿你不能给它分开啊。他说的其实是一个整体，我今天就把他前面的话跟你说了，那个才是说给中共的重点。好，他提到北京确实动用军事力量来改变亚洲的力量平衡，并提到美国国家主席老习设定的2027年最终目标。中国建立这样一个目标，每天都在训练，为实战进行演练。看到没有？他提出来2027，谁提出来？是中方提出来的。过一会儿我会告诉你为什么是2027年。接下来海格塞斯又提到，共产中国任何试图武力侵略台湾的企图，都将给亚太和全世界带来灾难。接下来呢，又提到中国的威胁是现实的，是迫在眉睫的。这个对以前呢确实是一个突破。原来讲可能要等几年，现在说随时有可能发生。2027年只是一个最后的期限。他又提到这个我认为是说给中共的重点。他提到，美国无意与中国发生战争和冲突，我们无意主导或扼杀中国，无意包围或挑衅，也无意推翻政权。这个才是他说的重点。大家为啥选择性的把这个忽略了呢？接下来又提到，但我们必须确保中国无法主导我们的盟友和伙伴，我们不会排挤出这个关键地区，并且强调老川提出的以实力维持和平，以威慑防止战争。如果威胁失效的话，我们国防部做好准备，发挥我们最擅长的事情，叫果断作战并赢得胜利。很多媒体都把最后一句话给你突出了，但我感觉这个按照中国人了解，这就是个片单话，是一个官话。他的意思是说，老川讲了，他在位，中国就不会武力犯台。如果犯台的话，我们国防部就能够打仗战至，而且就能胜。那问题是，东亚各国和台湾真的相信这句话吗？这句话他说完了以后呢，应该是第二天、第三天，这件事儿就已经在开始发酵了。像新加坡呀，像这个马来西亚，就是和中国有一些领土纠纷的国家，包括这个菲律宾都认为他说这个话呢要存疑。在这儿我告诉你因为老川在位，他至少还有3年多嘛，这3年多他的主导思想不会变，他本质上是一个商人型的总统。只要打仗对美国来说是花钱，他不是挣钱。只要是花钱的事呢，他就尽量避免。你看现在乌克兰不就面临这样的问题吗？援助掐断了，如果我援助呢，你欧洲出钱，我卖东西可以，但是我不能白送。这个思路也会主导接下来的3年，无论是乌克兰还是台湾还是任何一个地方，这个底色是不会变的。好，那我们再来说中方攻台，它为啥有这个动力呢？我总结下来至少有3点，它随时可能激发这个扳机。第一个，领导人希望扬名立万，树立自己的历史地位，这个是所有的帝王他魂牵梦绕的事儿，就历史上怎么写我。
你不在那位置上，你是无法理解这种心态的。第二，短期的合法性的问题，因为目前中国国内的经济受到关税战的影响，房地产危机什么金融危机影响，雷是一个一个接下来要爆，关键你光靠印钱是解决不了长期问题的，它终究有爆的时候，印钱本身就是个问题。那怎么转移这个矛盾呢？来一场战争，实行相对程度的军管，那合法性就能够继续延续。第三个呢，国内失业的人很多，上千万的人失业，这些精壮的汉子是很容易能成为这个炮灰的，既转移了经济矛盾，又可以把这炮灰使用一轮，所以这个动力是很足的。那第二个，既然有这想法了，他有没有牌呢？其实我总结下来，中方手里至少有3张牌。第一个牌就是中国的10几亿人已经完成了理念灌输。自从老毛时代就讲，我们一定要武力解放台湾，老姜时候又不能无限期拖延下去，接下来又是这个不能让他脱离祖国。就是如果打仗的话，10几亿人，95%的人是支持的，剩下的人呢也未必会反对，有反对那早给你掐了。就说他真的打仗的时候，名义上没有多少反对的声音，这是中共最大的牌。既然你有这个想法了，关键打仗打的是钱，你还得有这个经济和军事的实力，而这一点说实话，美国并没有做好准备。航母在哪儿呢？在本岛呢，亚太地区有事临时耀武扬威一下，办完事就回去了。你真的做好准备了吗？如果说中方的航母现在2艘，接下来可能还有潜艇、航母，包括上万艘的民船，如果一起包围台湾，不出半个月就能够轻松拿下。这一点我相信每个人心里都有数。所以说经济实力和民心，包括现在的这个经济军事的综合实力是完全碾压台湾防务的。那第3张牌也很重要，那就是其实台湾岛内呢，统派的势力依然强大。这个统派它不是石头缝里蹦出来的，那就是台湾民意的表现。那你说统派他不知道老共的想法呢？他知道，但是为了他们党派或者个人的利益，也有一些是人性上避免战争的利益。因为老百姓说实话，草民他就想法，无论你谁统治我，好像关系并不大。而且你不提到一国两制吗？既然两制，我现在的生活状态能够延续但打仗的话，我就要把兄弟姐妹送到前线。所以人性上他有这种避战的、避免战争这种原始想法，尽管现在看来这是很短视的。第二呢，一些党派统派主要还是国民党，他不像民进党说，哎，我们不想成为这个失去自己的民主自由。但统派不这么想，统派在国内他并不完全是主流，在台湾内部。如果说一国两制了，他可能成为天然的继承者，而且接下来民主的力量会削减，他就有可能像老公那样长期执政无限续杯。这点他们是有这个动力的。他难道不知道一国两制是一种花头和谈判策略呢？不可能实行吗？他管不了那么多，至少短期内先把这政权拿到，正好呢能够和北京有较价的一个砝码。所以因此这3张牌也能够促使中共把这个扳机扣掉。那既然有这个实力，也有这个想法，为什么非得要等到2027年呢？就是这道菜如果端上来的话，它必须得有一个时机，不然的话就鸡飞蛋打。那这个时机就是国际环境。因为台湾它不是孤立的，它和美国有一个与台湾关系法，这个法律规定了，如果台湾受到攻击，美国是有协防的义务的。那现在关键就看真正执行这个义务的总统和国防部长是否真的干，这个才是决定老共什么时候扣扳机的。那我们就再来分析一下，他为什么要忌惮这一点呢？因为美国出于法律义务，日本出于地缘政治和现实利益考量，他一定会100%的介入。那介入的大与小是直接决定中共成败的。如果美日强力介入，航母都过来了，那接下来是什么呀？
可能你拿到了台湾，短期占领，你半月不是可以占领吗？但接下来你有可能会得而复失啊！而且如果台湾没打下来，对于内部统治啊，也会形成多名诺骨牌效应，那江山啊就有可能丢掉。丢江山绝不是危言耸听，这个风险还是极大的。所以说他在考量啊，2027年为什么是一个窗口期？那就是2026年的10月份是美国的中期选举。这次选举啊，通常被视为是美国总统的一个全民公投。你接下来2026年10月份选的什么？参议院改选啊，众议院也改选。如果说民主党重新拿到了参众两院或者其中一院，对总统的权力啊，就会造成极大的制约。第二，它不仅是联邦层面的选举，各州长啊、州议会、法官，还有很多重要的政策都会进行公投和这个选举。如果说2026年民主党重新又回来了，或者至少拿到了议会多数席位，那有可能啊，未来的8年、未来的10几年啊，这个攻台的机会就再也没有了。因为民主党，我们说句实话，他在维护自己国际声誉这块呢，还是不计成本的。所以说，老习呀，他就要考虑，那时候都多大岁数了？8年后多大了？那快80了。如果说80再加个8年、10几年，那在不在都很难说呢。所以说，2027年啊，一定是一个最后的期限。就在这个上任总统在位的时候，民主党没有拿到席位的时候，是一击必杀。那我们想一下哈，这件事儿对于各方意味着什么？作为老百姓应该做什么样的准备？首先说呢，这个国内老百姓啊，你要做好被军管的准备。这个倒计时也就1年多时间了，顶多2年。给你举个例子，在中国抗美援朝期间，国内啊正好有一个轰轰烈烈的这个工业化运动，说的什么公私合营啊，就是很多老板手里的钱，企业控制权没有了，资产被充公了。原因是什么？现在我们在打仗啊，虽然说抗美援朝，实际上也是一种变相的保家卫国，而且他吓唬老百姓说美国已经把炸弹扔到鸭绿江边了，我们现在吉林都受攻击了，如果老美过来，那你们就被受奴役。他吓唬中国老百姓，既然要打仗，一定要打赢，前方缺什么呀？衣服、粮食、罐头、汽车、油料，这些都得用钱。你以为老百姓给你生产棉衣不要钱啊？这些薪水从哪儿拿？不就从这些资本家、企业家，你手里有点机器、有点银元的，你没有银元，把你后院掘地3尺给你挖出来。这实际上后方在进行重新的资产分配。比方说你现在在国内还有房子，我个人意见啊，你要是能在27年处理的话就处理，因为真的武力攻台的时候，出入境一定是咔打死了，他不管你啥背景，除了极少数有外交人员有出入自由之外，你大多数人都没有这种可能了。什么留学呀，什么商务啊，你想什么呢？打仗的时候这事儿都得往后撤。所以说啊，你那时候再想回家卖房，你估计都回不去了，或者你想出来都不一定能出得来了。有护照，海关不放你，不也没戏吗？第二个呢，对于这个岛内的中国人啊，你也要考虑2027年如果真的要实行的话，岛内民众一定要成熟起来。一国两制不是你想的那样，什么舞照跳马照跑。看看香港现在的样子，马上都要出那个纪检委了，都要进这个国安法就要进入了。台版国安法其实也在路上，换个名而已啊。再就是呢，应该在军事上做好准备。现在要增加无人机、无人艇、海下的无人艇和无人潜艇啊，地面的无人机，这个对于航母啊、对于舰艇都是一种这个威慑力量。航母暂时不用盖。再就是有些历史时期啊，台湾曾经提出过发展核武，后来呢被这个岛内民意给取消了。这个事儿应该要重新考虑一下。第三个呢，要做好长期的准备。虽然说短期内可能被占领，但是如果像乌克兰那样能够实行长期的准备、长期的抵抗，
才能为国际的介入赢得时间，好吗？以上是大卫的个人意见，不一定正确，欢迎在留言区留言。接下来呢，我下一个节目想聊一下哈佛女孩那个演讲，她背后的故事，她还能不能回到中国，或者说她想不想回到中国？如果她想留到美国，她的签证会不会吊销？欢迎关注，敬请期待，再见。